就可以稍微轻盈一点。左连右不连，短横膨胀起来，长横长而婉转优美，竖画重而浑厚，次长横。可以，我准备写的轻盈，轻盈，轻盈的话，就把那笔锋露出来，让它锋芒毕露。这个是唯一捺可以重的地方。好，那这些短横细到粗都要膨胀起来的效果。好，不要被那个墨迹本干扰，它是有粗细的。支的上面是轻的，轻的，轻的，下面这里是重的，重的。日肯定是重的，重的方折，最后进去封毫，平平看起来是轻的，但是这些笔画细若游丝的地方都要表现出来。保留住，但上面的一定要写的重紧了，下面的就拉开的动作，入撇短，捺长，而且有弧度，有重量，好，去看墨迹本很明显了，是，这宝盖头都不会太。轻啊！好，中间也够紧密，横画要粗细，竖画要重，这个拉长横，别看起来比较轻啊。像应该是偏重的，横画轻，竖画重，勾起来很饱满，然后把里面写得很空隙很窄，这些有点行书画，勾上去这边比较细。照理说，中间这一竖应该重，科有时候都看不出来，它的粗细都看不出来，该重重不起来，该轻轻不下去。那你在写的时候就要帮它改过来，啊，不然你写老半天跟科本一样，那就跟墨迹本不一样了。